8月7日，久未露面的高圆圆应邀亮相郑州某商场站台，吸引了大批路人和粉丝围观。高圆圆这天扎着斑丸子头，额前有一小撮刘海修饰面型，妆容清新，看起来穿着不规则格纹及西裙，配白色圆领 T 恤，打扮清爽有活力，颜值令人惊艳，完全不像年逾40岁的人。据悉，自从前段时间高圆圆生了孩子以后，就很少出现在大家的视野当中。如今的她产后复工，虽然还没有作品，却依然引起了不小的关注。作为娱乐圈中的实力派演员，高圆圆一直都很受大家欢迎。如今再一次出现在大家面前，网友们最期待的还是她的作品。